我说：“老大，能给我点份外卖,卖吗？”咱这也不是说，我说句实话，我作为刘宇宁啊，你说说，比如说你是一个就是生活有点困难的人，你说宁哥，我此时此刻太饿了，你能不能给我点个外卖,卖？咱们从人性上来说，你说宁哥我太饿了，现在你能不能帮我点，能不能帮我点一份外卖,卖？我就想看看你这个人人品怎么样。 你要这么做，我一定可以帮你点，好不好？我帮你点一份，你想吃什么？你告诉我。也不是，我也想吃。我怎么感觉我有点汤事儿了？<noise> 这直播间这么多人，全想吃外卖。我就是，我现在咱们就是，嗯、呃，唱吧。 朋友们，既然都是这个，好像是感觉很困难的人，这样子咱们今天就直播间抽取三位幸运观众，咱们给他点外卖吧，好不好？<laughs> 这个外卖这个价钱呢，不能超过五十块钱啊，因为为什么呢？因为大半夜吃太多不好啊，大半夜吃太多不好，好不好？我把我连续三天的伙食费就给你们了，我饿三天啊。 好啊！我问一下，我工作人员那个有没有人在看？我问一下，这点我工作人员估计都睡觉了，不对他老板在这干活，他们都睡觉了啊、嗯！我问问他们在没在啊？在，我就是朋友们，咱就今天现场抽取三位幸运观众，咱们就给他点外卖，好不好？不能超过五十，是你宁哥给你点的。 朋友们，一个人点五十块钱外卖,卖，三个人就一百五。今天这份直播一分钱没挣，搭一百五，唱两个点聊三个点大搭一百五十块钱。朋友 <laughs> 们就是在公屏上刷刷一个“刘宇宁真帅”，我想吃外卖。我说三二一截屏，最后截到的那个三个人，给咱们就给点点三份外卖，好不好？<coughs> 惹谁了？不，是，我就是想考验一下你们的人性。一堆人在公屏上说您：“宁哥哎，宁哥，算了吧，宁哥，算了算了，我们开玩笑，宁哥，我们别别别，太麻烦了，别了别了吧。”结果这个宁哥真帅，想我想吃外卖，已经刷满了，现在。我现在就站在这个道德道德制高点，我就谴责你们啊！我告诉你朋友们，天上没有免费的。 买卖，没没天上掉馅饼这件事永远不可能。凡是天上掉馅饼，朋友们，我在这提醒你，都是诈骗。你们记住了，包括你看，这些人多单纯，就在公屏上刷屏。你说你刘宇宁真能给给他们点吗？不可能。但是这是一个小小的骗局，他们就上钩了。所以这些人这一点没有防骗意识。五、四、三、二、一。 朋友们，就是刘玉宁的直播，什么都可能发生。哎，就别人没这么干的，咱们就是也弄。有朋友说豆油啊，行。刚才那三位朋友呢，我想说，刚才中奖那三位朋友，如果是什么呢？如果你就是你今天可能是跟着凑热闹，但是你没那么饿，你也可以就是呃说，宁哥，我这个外卖不点，您给我来点桶豆油。 反正就是五十块钱以内，走到刘雨宁直播间来领豆油来了，你怎么跟我妈似的？你。所以朋友们，这我跟你讲，以后看别的直播、啊、说什么给家人点福利，我跟你讲都是骗人的，他们不是福利，咱们这个是纯纯的福利啊！今天我就给家人们啊，今天就给咱们家人们带来一点福利，朋友们。 哎，啊、有朋友，宁哥，我家里没鸡蛋了。有朋友说家里我，宁哥家里没大米了，洗衣液没了。我我这是超市吗？首先，我是超市也没关系，你到我这来买也行。你纯纯是来要，咱们讲究一个追星或者是看直播，还讲究一个就是呃。 照顾你日常起居吗？你家洗衣液没了，你上我家倒点啊！我洗衣液剩半桶，你倒，你倒两杯走，回去洗一两锅衣服呗。你这大米没了，洗衣液没了，在那儿。当然啊，当然啊，这三位朋友刚才抽中的那三位朋友也可以什么呢？如果这五十块钱不要啊，咱们可以同时兑换一张刘宇宁的签名照。 刚才、啊、那三位朋友，如果说你说宁哥，我其实没那么饿。咱除了说对一桶豆油来说，也可以就是换三张刘宇宁签名照。因为什么呢？因为三张刘宇宁的签名照对于我来说只损失十五块钱。因为一张照照片打印是五块，打三张我最多用笔签一下。那个我对于对于我来说这个成本是很低的。否则这个成本是一百五，从一百五降成了十五。哎，我还是比较聪明的朋友们。 有朋友呢？那邮费呢，宁哥？宁哥，你给人邮这个签名照，邮费你不得大大二十吗？咱们这边都都是讲究一个到付。哎，航空件儿，航空件儿到付啊！咱们这块儿就是不管这个说说是那个什么啊。签名照我也想要。我跟你讲，追星这个东西啊，你要啥都有的，啥都有了。这我朋友，我给你们分析个心理啊，啥都有了，你的快乐会少一些。 真的是这样的，很多东西啊，你得到之后你就觉得没那么珍惜了。但是如果一直没有，你就会耿耿于怀，反而这种这种东西会一直让你这个生活有乐趣，让你有一种心气精气神儿。我说的是真的，啊，你真正因为咱家我我我咱家有很多粉丝是什么呢？我的合影也有了，啊、呃，一般一般追星几个就算几个小小目标吧，第一是什么呢？第一步要签名照。 第一是说能够拥有自己偶像的签名照，第二是什么呢？升级了，吐钱。哎，有那种有那种门的硬的那种粉丝能够要到吐钱。第三是什么呢？跟自己的偶像合影。这是第三档，再高一档呢，就是跟偶像的合影上面签名照。在第五档是跟偶像的合影上面有个吐钱，啊，第六个档跟偶像的签名。 合影上面的签名照的图片，还有一一句祝福语，这属于一个追星的，就是一个几一点小福利吧。但咱家很多朋友是有了，有有咱家有一部分那些朋友是有了，比如说跟我合影的，就家里门子特别硬那种的，啊，就是比如像你宁哥去录啥节目，啊，录什么节目呢？突然就是有一个他们电视台的人过来说，啊，这是 C C C 领导家的，就是那个呃那个女儿。 特别喜欢你，能不能说就是合影嗯，弄一个，弄一个，弄合。当然我，我我我我的荣幸。啊啊，这个是那个那个老板的那个他们家的这个啊妹妹啊，啊能不能合影啊，当当当然可完全没问题。<laughs> 但是这帮人呢，基本上什么呢？就是能够拥有合影或者包括之后的，我就再也没见过他们。 基本都脱粉了，因为他好像就是有一种像完成任务那种的，几个东西打卡的这任务完成了，他叫什么呢？失去热情。所以很多朋友是签名照没有的朋友，我觉得不要着急，这辈子我相信你，只要你宁哥活着，我我保证你一定有一天会拥有的，但具体什么时候不知道。有朋友说，宁哥有一种可能是什么呢？虽然那个人呢当场就跟你合影了。 啊，当场是通过一些关系啊，通过一些这个这个朋友介绍啊，说跟你合影了，但是人当时看到本人之后失望了。哎，你说宁哥有没有这种情况发生？人家脱粉原因其实并不是说因为什么呢？因为想要的东西都达成了，是因为当时看到本人就是有一点就是落差。嗯、呃，有这个可能。 你说的也是有这个可能，就是当时就是感觉在这个屏幕里感觉好,好梦幻、啊，这小伙很帅啊，小伙很帅气，又幽默又帅气啊，又就是感觉就是那种哎不行了，但现场一看，失望了。当时是因为这个呃形象有点和就是这种就是包装上不符，包装与实物不符导致他就是一度脱粉。其实并不是说因为没有那些东西，你说这种东西有没有可能呢？ 我能说什么？连我的粉丝都这样认为，还怪人黑粉说我丑吗？还怪那些人讽刺我丑吗？不讽刺，不不算讽刺，我的粉丝都这么认为的。这属于我就属于等于被，就是被人背刺了，你知道吗？背刺你们有没有玩游戏的？就是那种比如说两个人对打，他在我后背攻击我，伤害加百分之五十，本来砍下去一刀是一百滴血。 但他的我后背刺我一刀是一百五十滴血，背刺，嗯，打出暴击了还容易啊！哦，你们饿不饿？你们看直播，可能很多朋友看我直播很辛苦啊，但是我直播我也很辛苦，所以我带饭了啊。我就属于上班带饭了，然后我自己吃点饭。你们要饿了，你自己自己解决一下，我也帮不了你啊。嗯，吃点饭。 女朋友说：“我都我关灯看你直播呢，我怕我妈过来看到我。你妈让你早点睡，然后你搁那熬夜看我直播是吧？什么孩子,子，赶紧休息，赶紧睡觉吧啊！赶紧好好好好睡觉吧，别看了啊！朋友们，我给你们讲一个神奇的事儿啊！我这辈子遇到一个非常神奇的事儿，真的是特别离奇。我到今天啊，虽然我现在活了三十多年，但那件事在我心里记忆犹新，真的。” 我什么时候我都不会忘，但这件事非常神奇。朋友们，我说完之后你肯定就懵了，你都不会相信，啊，对，刚才那个朋友，你去睡觉去吧，休息去吧，困了啊，你妈不让你看直播，别看了，睡觉睡觉去，听话，啊，朋友们，等他走了，咱我跟你们讲啊。